Hello， 大家好，我是 Celsius， 非常高兴呢，又在这边跟大家聊聊天。今天我们继续跟各位聊聊我2024年日本的精彩行程。我们呢在上集节目跟各位讲到，我们第4天准备要从东京前往静冈了。那么在出发之前呢，我们去邮局把东西寄回来台湾。那我们也跟各位讲了很多现在你在日本邮局寄东西的一些技巧还有注意事项啊。寄完了东西之后呢，我就趁着雨势这稍歇了之后，我就前往了这个品川，要去搭新干线到静冈了。那我们上集节目也跟各位讲这个我就跟着流行买了一个所谓的日本的车站便当Ekiben，吃一吃呢，觉得真的是没什么味道了，所以我们建议各位去日本可以买个 Ekiben 来吃一吃但是不要抱太大的期望就是毕竟我们的口味呢跟日本的口味是不大一样那我在月台上面吃完了 Ekiben 之后呢，刚好列车也到了，而且呢，我这一次我买的是自由座。那这边跟各位顺便讲一下啦，其实我是蛮推荐各位在日本搭新干线的时候买自由座，因为你买指定席好处是说，对啦，你一定会有位置坐，而且新干线不准你站着嘛。如果说你自由座全满了那你只好搭下一班了。问题是你只要时间算好，你要遇到自由座满座的几率不大，我必须说不大。像我呢，我这一次的行程我搭了2次新干线，一次呢是在平日的中午，一次呢是在礼拜六的下午傍晚。这2次呢，其实人都没有很多你不要傻傻的，你就一定要选在那个连假的开端比方说礼拜5的晚上啦，礼拜天的下午晚上啦，那当然人很多嘛，你就尽量避开这些时间，然后买自由座。为什么要买自由座呢？因为你自由座，依照我们的经验你只要避开那些尖峰时段，你自由座通常旁边不会有人通常呢，你的空间会比较宽阔一些，而且你如果真的不小心倒霉，你自由座这一班没有上，搭下一班嘛，对不对？比方说日本的这个高铁啦，日本的新干线，它也有分等级，有所谓的最快的，最快的好像叫什么 Higari 吧，其实我也没记得啦，一个什么它是 Nozomi 吧，然后最慢的叫做口搭嘛。你看那种最快的那种新干线，它可能班客嘛，你就搭那种最慢的那种口搭嘛，站停的那种东西，保证你有位置啦所以呢，我就建议各位你去买自由座，而且自由座票价好像会比指定座来的便宜一些但具体多少我没有非常的清楚，没有非常去研究啦。然后呢，另外各位可以发现日本新干线上的车票它是有个学问的。像我这一次呢，我是从品川站坐到静冈车站那当然他就写嘛品川到静冈嘛，然后呢这个哪一天自由座嘛，那自由座就是那一天你爱怎么搭随便你你只要搭一趟你要搭哪一班都没有关系的。只是呢，我发现到它的票价分成2段，一段呢是基本的票价，一段叫做加急叫做应该叫做急行，反正你翻译成中文就是你速度提升你提速也就是说呢，它是从 JR 从品川坐到静冈一般的铁路的票价呢，再加一个加成的票价，那就变成一个新干线了。那我这边建议各位如果你真的没有很赶时间的话，其实你不一定要搭新干线，你可以搭 JR 慢慢的晃过去。像我这一趟，我从东京搭到静冈的路上，我就发现我根本没有必要搭新干线。以正常时间来讲，新干线过去从东京到静冈呢，大概要花70分钟左右。那你如果搭普通的 JR， 你中间要换一次车，然后大概是花了3个小时左右。其实不见得有必要一定要搭新干线，的确新干线比较舒服，比较快到。可是像我这一次，我就遇到一个问题像我这一次我在日本住的饭店呢，算是日本前几大的连锁型的饭店。比方说我在东京住的是 Super Hotel， 那我到了静冈一开始住的是这个 Toyoko Inn， 就是所谓的东横那这种连锁型的饭店，它有个特色就是它 check in 的时间呢，跟 check out 的时间是没有办法无缝接轨的。像 Super Hotel， 它一般都是建议你早上10点去退房，那你如果想要延后退房，可以延后到12点，但是呢，像你要 check in 的话，大概就是3点也就是说呢，你中间你再怎么厉害，你有3个小时的 gap。那像我这样子从东京搭新干线到静冈，那也中途如果搭新干线的话，你也才70分钟嘛，那你是不是还不能 check in？ 对我就遇到这个问题啦。所以我后来想想，其实我这一趟我应该要买 JR， 顶多给他换个车也不会怎样对不对？还可以下来走一走，散步，看看呼吸新鲜的空气也不错所以我建议各位你去日本，如果你的行程没有到那么的急迫的话呢，其实你不一定要搭新干线，因为搭新干线那一段加急的费用，像我记得啦，我从
东京搭到静冈这一段的票价是5910块日币啊。那加急的费用，这个固定的票价好像是3400块日币，加急的费用就2500块日币啊，也是一笔不小的开销就是啊。这边提供给各位做一个参考。另外呢，我这样上了自由座之后呢，我当然就是挑靠窗的位置嘛，因为窗户的位置呢就可以拍沿途的景色。这边我们也是建议各位啊，出国旅游就带相机，因为你手机你能够拍的东西有限啊，而且拿久了呢，你手机很容易会没电啊。相机呢没关系嘛，相机没电你多带一些电池，也不会影响到你手机的通讯啊。而且呢，相机能够拍的景致比较多啊。那我是建议各位，你说啊，火车这样子跑啊，外面的景色有什么好拍的？我跟各位讲，还是有值得你回忆的地方啊。所以我就坐在窗边呢，就有机会我就拍一下窗边的外面的景色啦，或者是到站的时候拍一下这个站的站景啊什么的。回来呢就有很多回忆，就可以来跟各位录这些节目了嘛，是不是？结果呢，很不幸的是我这一趟我们刚刚讲，我这一次去日本的行程有2次离开东京2次都遇到下大雨。那我早上呢，这第4天的早上，先在东京有遇到雨势，但是雨势稍缓了。结果呢，我坐这个新干线呢，离开东京的时候呢，大概过了横滨之后啦，就基本上出了东京市中心之后呢，就开始下大雨了。那变成说沿途的景色呢，就不太好拍了。倒是我有发现到一个事情我们沿途呢，因为我不是搭最慢的那个口达马啦，沿途有一些站不停，但是呢，也不是最快的好像就 Nozomi 吧，我记得不是很清楚所以中间呢也是停了，像我记得停了这个小田园站，让我印象很深刻，因为小田园站呢，基本上列车上一半的人全部都下去了。那本来那一天呢是平常日的中午嘛，本来人就不多所以到后面基本上算是我独享一整列的这个不是一整列一整个车厢的自由座基本上我独享自己开 VIP 开外挂了那这个新干线列车上面呢，当然它是有车上的餐桌啦，而且我看了一下它的背板的说明，好像它有提供插座可以让你 plug in 可以插进去但是我强烈建议各位不要用，因为火车上面它的电路系统它是随着它的电力去做转换它有时候会有那种很大的那种电波的那种干扰，或者电波的那种切换可能会把你的东西给烧坏，所以我强烈建议各位不要用列车或是汽车移动公寓上面的那种提供的那种电源，那是不得已的时候才在用的啦然后呢，它上面好像也有提供无线网络，但是因为我自己本身有开这个国际漫游的网络服务我就没有用到了，而且速度也就那个样子而已好的，那么我们呢就在这个车上呢，这样稍微外面下大雨没办法拍照片了嘛，所以我真的打开我自己的笔电，我没有插他们的插头自己来处理一点事情，然后中间稍微眯了一下，其实70分钟很快就到了那么到了金刚站的时候就开心了金刚站也在下大雨，下了大雨呢就头痛了，为什么呢？因为我住的饭店那个 Toko Inn 在金刚住的 Toko Inn 金刚车站南端它离金刚车站是不远但是有一段距离，而且外面的雨是下得很大，怎么办呢？那我也只好在这个金刚火车站出站了之后，只好在车站那边罚站所以我才跟各位讲嘛，你不一定要去买新干线，你有时候你或许你搭普通的这种 JR 的车子，可能急行这种列车呢，快车。搞不好你的行程会更加的顺畅，像我这一次，我就在金刚火车站那边罚站了半个小时，而且罚站半个小时呢，我真受不了了，我觉得这样等下去不行。反正呢，我看了一下这个地图我从我火车站那边走过去那边应该5分钟走得到，虽然我拉了大包小包行李，但是我后来觉得雨势稍微小一点之后，我就跟他拼了。结果跟他拼了，我还拼赢了，我就噼里啪啦，终于走到了这个饭店的 lobby 那我们刚刚讲嘛，这些连锁型的酒店呢，大概都是3点 check in 嘛。不过不好意思Toko Inn 呢，它是这样，3点 check in 是会员，你要买会员才行。如果你不是会员呢，那你要等到4点。那我想说，那我到底搭新干线来这边干什么？没关系啦，反正我想说既来之则安之嘛，所以我先 check in。那 check in 呢，跟我们之前讲的 Super Hotel 的方式呢也是一样的，就是你先呢这个自己去那个扫描证件，扫描完证件之后呢，你再去这个贩卖机那边去投币，然后投币之后呢，他会找你钱，然后把这个房间告诉你。并且吐给你一张房卡，那么你要 check out 的时候也是一样，把房卡丢回去，这样就 OK 了就算是一个很典型的商务饭店。那因为呢还不能 check in 嘛，所以我就只好先在饭店的大厅呢继续打电脑，继续整理一下自己的行程那么这个跟各位顺便分享一下我这一次呢在静冈的这 Toko Inn 呢总共住了3天，而且它是含早餐的那费用呢是22,995块钱日币，比起我之前面3天住在东京的须把
之 Super Hotel 呢还便宜了1/3啊。当然你不能直接这样比啊。第一个 Super Hotel 等级跟 Tokyo Inn 的等级不大一样。第二个是我们之前3天呢在东京遇到的是连休的假期，所以它费用会稍微高了一些啊。而且还有一点啊，既然等级不同，所以两边的软硬体不大一样啦。那等到了4点呢，好不容易等到可以 check in 了，那我就把东西收一收呢，准备进去房间里面了。那房间看了一下，觉得也蛮好玩的啦。它房间啊，毕竟它已经是离开东京了嘛。那我们之前在东京住的 Super Hotel 呢，里面非常的集约哦。它不是胶囊旅馆，但是它就是小小的，就是一个小小的套房，厕所小小的，房间也小小的，没有多余的空间。但是呢，我们到了静冈的这个 Tokyo Inn 啊，东横呢，它里面的房间算是宽呐哦，虽然也是单人床，那厕所也算是宽大哦，窗明几净啊，感觉起来这个价格又比较便宜了，住起来比较爽快一些，而且呢还算是相对的安静。更好玩的是什么呢？我们在此前节目跟各位讲过，我在这个第4天的一大早发现有点上呼吸道的症状啊，但是呢，我到了静冈之后，症状就缓解很多了。本来我还一度想说，我是不是到了静冈之后，我就不要再出去跑呢？后来发觉哎呀，待在房间里面更加的不舒服，我才出去走一走。出去走一走呢，再适应了一下水土呢，果然症状呢就大幅的缓解了。所以呢，也算是成功的度过了这一关啊。也就是说呢，各位你在安排这个外出的行程的时候呢，记住啊，你可能会在像我这次是第4天遇到这种水土不服的情况，不要太紧张哦，真的不要太紧张。如果你真的是感冒，当然你多休息啊。像我这样一判断一下就是水土不服，所以我后来出去外面走一走之后，当天症状就完全的消退了。我前一天是没有症状，早上起来有点症状，但当天的症状就完全消退了。当然我们还是把口罩戴紧紧啊，我们有这种呼吸道症状呢，还是不要传染给别人啊。这个是跟大家这个提醒了一下。那么这个时候呢，正好了，外面的雨势也停了啊，真的是天助我也啊！这个终于雨势停了，那么外面的天色呢还没有完全的暗下来，于是呢，我就紧接着赶快呢去外头去走一走。毕竟呢，我这次来静冈，这次来日本呢，最重要的点呢是静冈的模型展啊，这个1年1度的大规模的模型展。那么我有发现这个我的饭店呢，去模型展呢有一段路，也不是不能用走的啦，但是呢，它也有接驳车。只是我在想说，坐接驳车过去会不会太可惜？因为我这个人喜欢到处去东看看西看看嘛，到处去寻宝嘛，是不是？于是我决定呢，那就利用这个空档呢，我们先从饭店走路走过去静冈的这个 Hobby Show 的这个展览主场，看一下这个导航的地图啊，走路大概要20分钟，慢慢晃过去，应该还行吧。反正雨就停了嘛，而且顺便去看一下静冈这边呢，跟东京有什么有趣、有什么不同的地方。那这边呢，跟各位讲一下静冈啊，静冈一般我们讲的静冈是所谓静冈县，那我这次来是静冈县的静冈市。那在一般的逻辑来讲，那静冈市应该是静冈第一大城，错，静冈第一大城是滨松。那静冈市呢，只是因为它名叫是静冈而已。但是呢，很好玩的是，滨松的外国人反而不多，静冈的外国人比较多。为什么呢？因为有富士山。这个我们之后会跟大家讲到我们跟外国人相遇的故事哦。然后还有啦，虽然它是第2大城但是它感觉起来就是一个很明显的一个小城市而已啊。怎么讲呢？像我住在这个静冈车站的南端的 Tokyo Inn 东横的这个饭店南端这静冈车站的南口这边算是它的后站真的很没有什么人烟当然没有说完全像乡下地方，完全就是鸡鸭这样到处跑，倒是没有啦，就是该有的高楼也是有，可真的没什么人，也没什么车潮。像我这样出去的时候是下班时间，也没有遇到堵车不堵车。然后你说外面有没有商家？有一些这个烧烤店有一些这种黑轮店关东煮的不是关东煮，对不起，这边是东海道，所以那不是关东煮，就是卖这些当地特色小吃店有，但是你就会发觉人潮不多，不会像东京到处人挤人没有。这边真的就是一个乡下地方，甚至我们说这个静冈的 Hobby Show， 它是一个年度的大展览，对静冈来讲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盛事不好意思它的饭店呢完全没有满，甚至呢我在住这个 Tokyo Inn， 我的那一层楼，我住的那一天基本上只有我一个房客，所以我被安排到最边边的房间，而且我还跟饭店那边确认一下，因为我这个人不喜欢吵，所以我要求要离电梯很远。他说对，你那个房间是离电梯最远的因为我们是先从边边开始排房间的，因为你比较早订，所以你排到那边去。那我跟他确认一下，我那个楼层有住别人吗？他说目前看到是没有，所以这个真的是一个小地方啦。那至于呢，我们在静冈的街头这样走一走寻宝有什么有趣的东西呢？我们今天因为时间关系呢，我们就在之后节目跟大家好好聊聊我们这一趟呢这个日本的行程在静冈有什么有趣的发现，希望大家不要错过咯。好的，以上就是我们今天节目内容，非常感谢各位收听，也希望大家去支持我们家精彩的节目。我是 Celsius， 我们下午再聊，拜拜。